1963年，2名伐木工人意外发现一枚银质印章，竟与中华苏维埃共和国临时中央政府有关，为此还被警方直接带回了警局。那么这枚印章的背后到底有着怎样的故事？郭陶仁、郭兴仁兄弟俩被带到公安局时还不知道发生了什么，这自己去当铺卖个东西，怎么就犯事了呢？等待的过程是漫长的，就连一向性子活泛的郭兴仁也熄了火，不敢造次，生怕惹了什么祸端。没等兄弟俩胡思乱想多长时间，县派出所的同志就来跟他们两个了解情况了。这印章是你们俩从哪找来的？派出所的同志开门见山，直接跟兄弟俩问话。这时两人才恍然大悟，原来他们捡到的这枚印章来头不小。郭兴仁赶忙问道：“警官，这究竟是什么东西啊？”郭兴仁：“好好回答问题，我们找人鉴定过了，这很可能是红军革命时期遗留下来的东西，你最好老实交代。”一听说是红军时期的东西，郭陶仁也明白了，直接就竹筒倒豆子一般将事情的原委说了出来。警察听完之后也明白这件事情和兄弟二人没关系，反倒要感谢他们找到了这枚印章。于是警察将他们俩留在派出所住了一晚上，第二天早上便调集了3辆卡车的人手，带兄弟俩一起上山，由他们带路，看看能不能在发现印章地方的附近找到当年老红军的遗物。除此之外，派出所的同志还安排了诸多工作人员在现场协助维持秩序，对林场区域进行共同搜索工作。在众多工作人员的不懈努力下，还是发现了一些物品，虽然大多已经残缺不齐，但还是能从痕迹上依稀辨别出的确是当年红军时期的物品。郭陶仁、郭兴仁俩兄弟看着兴师动众的大火，这才明白自己捡到的那枚印章意义究竟有多么巨大。1931年11月，为了制造一枚具有象征意义的印章，中共内部陷入了激烈的讨论。这枚印章的制造背景是为了纪念中国共产党在当时成立了第一个全国性的工农民主政权中华苏维埃共和国临时中央政府而制造的。刚开始图案的问题倒是很容易就达成了一致，但关于材质的问题却陷入了争端。有些人提议用玉石，也有提议金银的，最后还是考虑到能否长久保存的问题，使用了银质材料。从长远来考虑，这个决定的确是很有远见的，否则这枚印章应该早就损坏了。1934年长征开始后，这枚印章作为机密文件物品之一，被托付给张春吉、邱思言、易荣、王群、刘伯芳这5位同志一同携带转移。他们为了保证印章能够安全转移，先是乔装打扮成逃难的老百姓，然后一路上小心翼翼地躲过重重封锁。但就在众人即将看到胜利的曙光之时，意外发生了，敌军开始无差别地对可疑人员进行攻击，5位同志被逼到了山上。一番商议之后，众人决定让唯一的女同志王群带着印章冲出去，其余4人负责吸引火力。可惜在敌军严密包围下，王群同志最终也身陷囹圄。在壮烈牺牲之前，王群同志将包裹好的印章埋在了一个深坑下面，希望将来还有人能发现这枚印章，随后便倒在了敌人的枪下，英勇就义。王群同志的牺牲没有白费，30多年后，这枚印章终于重见天日，而他们的故事也将一直流传下去。